我妈说她是管给我怀的弟弟，找我要50万。我惊呆了，你怀的是太子，我又不是皇上，凭什么我出钱？他拿不到钱，就到处在亲戚那里宣扬我不孝，还想把我嫁给一个比他年龄还大的秃顶。他急，我比他更急。我抓住机会，在七大姑八大姨面前宣扬，家人们快点发动，发动你们手里的资源。我要求很简单，就是有钱的老头，最好是快死了的那种。刚准备睡觉，我妹突然发来消息，姐，我听见爸妈说他们想再生个儿子。我一点也没觉得惊讶，这个想法他们从来都没有搁置过。尤其是在国家放开政策之后，这两个即将年过半百的中老年人还在辛勤耕耘着。毕业之后我不常回家，但是每次在家我都能听见动静，不怪他们太澎湃，只怪我家墙太薄，隔音不好。我告诉妹妹不要在意这个，二老都努力了这么些年了，始终没个动静，再过2年咱妈都该绝经了，到时候也就消停了。但是不久之后，我妈的一条消息打破了我的想法。起先是发消息要钱，理由是我爸之前借的网贷还不上了，银行起诉要强制执行了，年底还不上全款的话，要去蹲局子了。我跟他说蹲局子也好，能长记性，看他以后还敢不敢网络赌博。我妈着急了，直接给我打电话过来，实话跟你说了吧，妈妈又给你们怀疑的弟弟做了试管，家里全部的积蓄都花了，从网上贷的款欠了50万，要不然也不会找你要钱。这段话给我无语的，我半天没能发出声来。你怀的是太子，我又不是皇上，凭什么我出钱？因为他是你的弟弟。他说的义正辞严，你说话可真搞笑，你去说相声得了，我没有在跟你开玩笑。他急了，我要的不多，就50万，给我气笑了，就50万，您可真敢要，我哪来的50万？没钱，你骗谁呢？新闻上都说了，娱乐圈一天能挣上100万，人家那是知名的大明星，我只是一个小编导，每天风吹日晒的1个月才拿5000。他动了好大一会没说话，我只听见一些杂音，估计是我捂着话筒跟我爸商量什么呢。果然不一会，我爸的声音传来，1个月5000，离婚之后你也工作2、3年了，10万总该能存下吧？10万也行，直接打到我那个农行的卡上。他命令道，10万，你说话也不怕闪到自己的舌头，你以为我每天喝些北风就能活吗？那9万5总是有的吧，你一个人能吃多少东西？这老东西，我拿起桌上的飞镖，直接往门后贴着他们二老的照片上飞了一把，正中维心。实话告诉你吧，吴耀祖，我手里有100万，就是不想给你们，你能拿我怎么着？说完，我直接把电话给挂了。3年前我离婚的时候，我跟他们的关系基本上就在破裂的边缘了。他们之所以还保持和我的联系，是因为还想从我这里掏钱。我之所以还保持和他们的联系，是因为我上班一天天的受演员的窝囊气，我需要找人对骂，发泄情绪。反正我不会给他们打1分钱，就出气。我出生那年，计划生育管控的十分严格，我妈生了我之后大失所望，还没出满月就把我送到了姥姥家。之后的5年内留了气胎，全是不带把的。第6年怀的我妹，之所以生下来，是因为医生误判了，几年折腾下来，她身体也吃不消啊。恰好那年我姥姥去世了，他们无奈只好把我接回了家，并且对外宣称我是领养的。我刚回家那会儿，他们做一些小本买卖，后来赔了钱，我爸就开始在网上搞投资，挣过几十万，不过后来也都赔了进去。再后来他沾上网上赌博，借贷一发不可收拾。我妈爱打麻将，打的也不小，每次都几百上千的输赢，不过输钱总比赢钱的收多，一输钱就摔桌子砸碗的。妈，我跟我妹是赔钱货，整天念叨的就是我们什么时候可以挣钱养她。我高考刚结束的时候，一天都没休息，我妈就给我找好了暑假工兼职，之后的每一个假期，我基本上没在家里待过。兼职挣的钱，我妈1分都没给过我，生活费自己在学校兼职挣，学费是贷的款，毕业之后自己还。我妈常说，把你们养到成年，我们也算是仁至义尽了，接下来当然是该你们报答我们的时候了，所以她很是理所应当的跟我要钱花，今天头疼，明天发热，一次50，要么100。我实在拿出钱的时候，她就骂我不孝。我那时候懦弱的很啊，从小被他们洗脑，根本不敢反抗，只觉得是自己欠他们的，所以只能压榨自己。结果没想到换来的却是他们的变本加厉。我还没离婚那会儿，我妈说我爸胃癌了，骗走了我仅有的2万块钱，后来又说他心绞痛，找我要钱。当时我刚离婚，为了落户，在银行贷款买了套老破小，实在没什么钱了，就给他转了2000，他嫌少，把我骂得狗血喷头，到处在亲戚那里宣扬我不孝。之后我再没给他转过1分钱。我的户口本来是在我爷爷名下的，结婚的时候为了多分地，把户口迁到了男方本上，后来又离了婚，我如今是独立户口。我已经咨询过律师了，就算他们起诉我也没有用，在法律层面上，他们没有理由要求作为妹妹的我来赡养他们。我现在只担心还在火坑里的我妹，她该怎么办？果然没过2天就出事了，我妹发消息说爸妈要用她的名义贷款，说这次不是赌博，是想做正儿八经的生意，需要50万启动资金。50万又是50万，不过几天时间，3个理由要这50万了，他们到底想做什么？我妹说今晚刘伯伯来咱家了，开了一辆100多万的车，说是去年包地种大蒜，挣了500多万。他还说大蒜这几年价格都很稳定。爸妈一听就心动了，也想包上100亩，但是启动资金需要50万。我回到你听他们胡扯，这世上只有人找钱，就没有钱找人的事。妹妹很快回复，我也是这么劝他们的，但是他们根本不听，他们一看见门口停的车就两眼放光。你先不用担心，既然他们想以你的名义贷，那说明他们都实现贷不出来了。再说你还上去学呢，也贷不出来啊。
他回到刘伯伯推荐了一个借高利贷的网站，说是只要成年了就行。我气得一个飞镖又扔在了无药阻挡门上，老不死的王八蛋！文文你先拖着点，身份证藏好了，等我回家。我简单的收拾了一下行李，给领导发了消息请假，眼下也快过年了，我和他说家里有事，要提前回去几天。刚放下手机，他的消息就回了过来，是条语音，很要紧的是吗？我送你回去吧。我打字回他，不用了，我自己能搞定。消息发出去之后，他直接给我打个电话过来，是你主动要回去的吗？还是他们是我自己要回去的？你放心。他犹豫了一会儿，那好，一路平安。挂到电话后，我直奔火车站，坐了一夜高铁，出站10天已大亮，到家的时候已经将近10点了，家里热闹得很，七大姑八大姨的都在，挂子花生皮嗑了一屋子，一片其乐融融的温馨景象。刚一进屋，大姑就拉着我说，你妈苦尽甘来，总算是给你们怀了2个弟弟。我跟她一样咧着嘴笑，大姑您这是什么意思？我跟文文是苦的，那带把的就是甜的了。她拍了拍我的手，你知道大姑不是这意思。我不知道，我把她的手甩掉，好好嗑你的瓜子去，别再来招惹我。他嘴里嘟嘟当当的冲我发了白眼，又坐回了沙发上。我妈你的眉毛无招的，别这么跟你大姑说话。再怎么说，她也是你的长辈，长辈就要有长辈该有的样子。我把行李包放下，满屋子扫视，看什么看？我可没说大姑，我说的是在座的各位。还有，再说一遍，我叫于青。我妈咬着嘴唇，瞬间就逼出泪来，趴在我大姑肩膀上就开始哭嚎，真是作孽啊！你说好好的一个女孩子，怎么就变得这么多都逼人了？我现在真是不敢管了呀。大姑揉着她的肩膀，春皮你别气，我们今天给你做主，替你好好教育教育他，都给我无语笑了。你教育个屁，你儿子欺负未成年，还在局子里蹲着呢，你还好意思说教育别人，真搞笑。说吧，我走过去，一把把我妈从沙发上掏了起来，跟我走，我有话跟你说。我把她拉回了她的房间，关上房门。听文文说你们想贷款，刚刚还在挣扎的她，气势突然软了下来，不贷了。她说你可别诓我也能查出来。她眼睛锅噜噜的转着，她向我的眼神有几分狡黠，又带着几分试探。没有，真的不贷了。我刚松了一口气，她一把拉住我的手，笑的那是我这辈子从没见过的亲戚。青青啊，你大姑，她说认识条件特别好的，要给你说清。说着，她抬眼看我反应，我勾起唇笑，她或许觉得有戏，又继续讲，还拿照片给我看，她奶奶的，是一个丧偶的40多岁的土顶男。我妈连忙找补，青青，你别看这人长得不怎么耐看，可人家是拆迁户啊，拆了1000多万，说是能给60万彩礼，人家的唯一要求就是能给他生儿子传宗接代。你还那么年轻，现在政策都放开了，多生几个，还怕生不出儿子吗？那个狗东西不干人事，妈妈本来都不想让你再受婚姻的苦了，但是这个小伙子条件确实很不错，你要是能嫁过去，就等着享清福吧。说着，他就把那土顶男的联系方式推给了我，我笑着点开了那人的名片。我妈瞥了我一眼，高兴的嘴巴都要理到后脑勺去了。对方没开启好友验证，我直接就加上了，当着我妈的面，我给他发消息，大哥，听说你特别有钱。那人秒回，大妹子，你别怪哥谦虚，哥的实力深不可测。接着他给我发了束大红玫瑰花的动图，上面还缠了一圈鸽子蛋大小的钻石，不灵不灵的，差点没闪瞎我的眼。我妈看得激动的不行，就跟那些钻石已经镶到她脖子上了一样。你看人家有钱人出手就是阔臭哈。我抽了2张卫生纸，我倒了他嘴上，妈，您是不是中风了？嘴歪眼斜的，还流哈喇子，改天让我爸带你查下去吧。他擦了擦口水，你先别管我，人家小伙子等着你回信呢。哦，我抽了几下手机回复道，我不太相信，怎么丈母娘没跟你透过我家的底？这就叫上丈母娘了。果然人越老皮越厚，我忍着恶心，顺着他的话回，透过了，但我还是不相信，除非你 V 我500万，让我看看你的实力。别着急啊，妹妹，等你嫁过来了，我这1000万不还都是你的吗？我妈喜不胜收，哎呦，你瞧瞧人家多上道啊。我说妈，你先别着急，我再探探虚实。你大姑介绍的，这哪还有虚？正因为是我大姑介绍的，我才要试探试探。我妈吃饼，闭了嘴。我继续问她，哥你多大了？我喜欢岁数大的。对面也很快发来消息，你这个要求哥肯定符合，你哥我今年48，虚岁49了，还不够大，那多大才算大？其实跟年龄没有关系，那跟什么有关？启安，这个你放心，你大哥我手头钱多得很，你数一夜也数不完，跟钱也没有关系。那看来你是喜欢有经验的，这个你试试就知道了。你给我强的可怕。我妈在旁边看着，笑脸都红了。趁他还沉浸在喜悦之中，我的手指在键盘上挥动的飞快，我喜欢快死了的，就是结完婚直接能继承遗产的那种，然后直接拉黑、删除、锁屏。看着我熟练的操作，我妈目瞪口呆，她还没反应过来，指着我，你刚刚做什么？我安抚她，这人光会打嘴炮，实际小气的很，连这点钱都不愿意给我花，等以后我嫁过去了，还怎么拿他的钱给你们花？你觉得他能舍得？我妈听得一愣一愣的，我直接推开门去了客厅。原本七嘴八舌正砍天砍的七大姑八大姨都十分默契的住了口，所有的目光向我投来，要的就是这个效果。各位家人们，我拍了拍手，你们快点发动你们手里的资源，我也要求很简单，就是有钱的老头，哎，最好是快死了的那种。10几双眼睛看着我，充满不及。我顺手拿起旁边的鸡毛掸子，大家还在这愣着干嘛？还不赶快行动起来？一会儿人都被我挨个用鸡毛掸子扫了一遍，
这孩子，你疯了！我妈在我身后大喊，大姑扔掉刚从头上取下来的鸡毛，在一旁帮腔，就是这几年不见你，你怎么变得这么可怕？我也在墙边拿鸡毛掸子扫着鞋上灰，我妈哭得泪流满面，抱着头坐在地上，嘴里还在念叨，我们都是血浓于水的一家人啊，都是为你好，你怎么就不领情呢？我不领情，你们都把我坑到这种地步了，我还每年都回家一趟，是因为我觉得你们毕竟是养育我长大的亲人，是你们非要把这点情分都给耗尽，反过来就怪我翻脸无情。我当年离婚的时候那么难，想找你们帮忙，是你们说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咱们早就不是一家人了，这点小事你自己想办法解决吧。现在到了要钱花的时候，又说我跟你们是一家人了，不觉得很好笑吗？我妈说不过我，又开始装可怜。可是妈妈怀孕了呀，妈妈好不容易才给你怀了弟弟，这样你在外面也不至于被人欺负，被人看不起，被我笑死了。首先，我不会被任何人看不起，是你自己心里觉得自己没能生出儿子，会被别人看不起。其次，不要把你扭曲的心理强加到我身上。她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到时候你爸我俩老了，你弟弟就是这家的顶梁柱啊，养儿防老，到时候你们都得依靠弟弟的。我冷讽，你可真伟大，怀了2个顶梁柱。那我请问，将来咱们家的皇位哪个顶梁柱继承啊？一听这话，刚刚还可怜巴巴的他，直接一秒变了脸。吴招娣，你要是这样说的话，到时候我跟你爸的钱你一分也捞不到，还招娣呢？给我取这名，出不出声啊？谁稀罕你的那俩破钱？你以后别找我要钱就行。他指着我，你是个挣大钱的人，可挣那么多钱有什么用啊？是个抠门精，一辈子活得窝囊，谁窝囊废谁心里清楚，整天窝在这一路3分地里，满脑子里想的就是生儿子传宗接代。我生儿子还不是为了你们老吴家，怎么我没有功，反倒全是我的错呀？又开始哭，让他嚎得我脑仁疼，你爱怎么说就怎么说吧。我扔下鸡毛掸子，直接去了文文房间。姐，我开门进来的时候，文文正在床边坐着发呆，眼圈红得厉害，看来也是刚哭过一场。户口本在哪呢？你知道吗？我问他，好像是在客厅的斗柜里放着。那好，今天晚上你拿到户口本之后，带上你所有的东西，直接打车去火车站，我在那附近订了房间，位置我发你微信。他有些不知所措了，我们要去哪儿？先派出所，再去我家，给你把户口迁走。他愣了一愣，可是爸妈，你现在还在上学，他们就找你要钱花，而且他现在怀了2个男孩，你觉得以后他们会不会让你出钱替他们养孩子？这可是个无底洞，你要想好了，我只帮你这一次。他抓着我的手，没再犹豫，好，姐姐我听你的。我在那些7大姑8大姨的指指点点下出了家门，外面天寒地冻，我穿的也十分厚重，却感到一阵没来由的轻松。快过年了，火车站附近人车很多，亲人相聚，阖家欢乐。我来到宾馆，门一关，热闹被隔绝在外。微信上消息很多，10几个工作群的最新内容一直在不停更新着，有几个爱我的，我一点进去处理解决，回复完消息，再一看时间，已经是1个小时后了，正准备关手机睡一觉，下接个电话进来了。怎么样了？他们没事都解决了，那好，等你回来，我有话要跟你说。挂到电话后，我躺在床上，望了天花板，睡意已经没了。下届就是我如今的领导，曾经是我的大学同学，那时候我跟他在课业上没什么交集，我们是在奶茶店做兼职的时候认识的，他跟我一样慢热，不怎么爱说话。我俩认识大半年了，除了工作之外，基本上没说过几句话，但就是这个和我没说过几句话的男生，在我突发阑尾炎的时候，帮我添交了医药费。那几天，他在医院跑前跑后，帮我处理住院的一切事项。我手术之前跟我妈打过电话，她说离得太远，他们赶不过来。再说了，小手术让我室友帮忙照顾就行，但是我跟我的室友没有不熟，本来就不是同一个专业的，课都不一样，再加上我经常在外面兼职，几乎每天都赶在门禁前回宿舍，我跟他们统共也没说过几句话。我没有朋友，要是没有夏季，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他照顾我住院、出院，放假的时候还送我回家，或许是从那个时候，我对他产生了一些依赖，说不上是不是喜欢，或许是朋友的温暖或被照顾的感动，我也分不清。但是这一切微妙的感情，全被我妈的一句话葬送。当时夏季把我送到我们家楼下，转身准备走的时候，我妈看见他了。起初他老人家还挺热情，拉着夏季就往单元门里进，结果经过一路的打听，还没走到我们家门口，我妈就变了脸，因为她说她家里是农村的。最后我妈连我家门都没让他进，直接把他赶走了。我觉得很对不起他，坚持还上他的钱之后，我再没去过那家奶茶店。从此以后我们就断了联系，我又恢复了往常那样充实又无趣的生活。直到大4那年寒假回家，我妈说找我大姑给我安排的婚事，我不同意，她说不同意也没办法，彩礼已经全还贷款了，还义正自言的和我说你不愿意你就自己出钱把彩礼还给人家吧，30万你自己还吧。我第一次感受到了，原来被气到极致是真的会浑身止不住的发抖。我极力的克制自己的情绪，去质问他们，你们花的凭什么让我还？我们从小到大养你没花钱是吧？你是喝西北风长大的。我哑口除了哭，我好像什么都不会了。我也不知道我哭了多久，直到嗓子都哑了，哭不出泪来。我坐在地上，脑子里只有一个想法，我想死。于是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我推开房门，去了厨房。冰冷的水果刀被磨得锃凉，在我的手腕间倒映着窗外双白的月光。姐姐文文突然冲过来，一把握住了我的手腕，伤口不深，但是还出了血。她把我包扎好伤口后，一直紧紧地抱着我，生怕我再跑了。我们一起哭了一夜。她说
姐姐，万一能幸福呢？就是这句话让我有了一丝生的希望。那时候我以为，或许这是我脱离这个糟糕的家庭的最快途径。就这样，怀揣的这个想法，我就像个赌徒一样，跟一个从来没见过的男人开启了一段婚姻。我前夫比我大3岁，上面有3个姐姐，他初中就辍学不上了，没什么本事，但是他的3个姐姐都很厉害，不仅给他的市里买了房，一个月给他的零花钱加起来能有10好几万，他妈还给他请了2个保姆，一个负责照顾他的生活起居，一个给他做饭打扫卫生。总的来说，他就是饭来张口，衣来伸手的具象化，一个什么都不会干的巨婴，饭都得送到嘴边，衣服也不会自己穿。不过这些对我的生活都没有什么影响，人又不需要我伺候。他妈对我的唯一要求就是给他生了孙子，我也想要问自己的孩子，所以也没什么排斥的。但是他好像有点不太行，每次都兴致缺缺，不到1分钟就结束战斗。就这样维持了1个月，我们开始分房睡了。他妈知道后也没说什么。从此之后，我们除了住在同一个房子里，基本上没有什么交集。我只需要每天按部就班的上下班就好了。有时候我又庆幸，就这样糊糊弄弄的过一辈子也挺好。直到有一天上午，我到了公司后，发现 U 盘忘记带了，于是返回家拿，隔着入户门，我就听见里面传来的劲爆的音乐声，整个房子里的窗帘都拉着，每个卧室的门都大敞着，彩色的氛围灯随着音乐的节奏明明灭灭，再往里进，隐藏在音乐里的男女的声音声逐渐清晰，然后我就看见主卧里白条条的一男一女正在床上做着不可描述的双人运动，看着身影，不是我那婆婆和巨婴老公，还能是谁？合着他晚上兴致缺缺，是因为白天运动过量啊。录完视频留证后，我连忙冲进厕所，早饭都给呕了出来，我的动静不小，惊动了正在做运动的2个人。我从厕所出来之后，我婆婆已经坐在了沙发上，身上披了一条毯子盖住了重点部位，她一脸无所谓的表情，招娣呀，你也别怪我，都半年了，你肚子也没什么动静，你应该从你自身找找原因。她摸着肚子，等我这个生下来，你就当你们2个的养着就行了，生孩子苦的呀，也省得你受那份罪了。我惊呆了，你怀孕了？她笑着从包里拿出产检的单子，约29周，7个多月了。我跟俊英结婚才6个月不到，看着她雍容华贵的身材，我还以为她只是胖的，怎么样？她胸有成竹，你看你又不能生，我给你指了一条最明确的道路。我黑人问号脸，真疼的活久见啊！她摆弄着鲜红的美甲，我知道你一时半会可能接受不了，不过这个没关系，我还以为你会做得好。我呵呵，确实跟我没关系，明天让你儿子，不对，让你小老公拿着证件，我们民政局见吧。你最好想清楚，我儿子1个月10几万，他满脸骄傲，像是算准了我会反悔。我把他的孕检单团成球，直接砸在了他的脸上，去你妈的，毁3观的颠婆，亲妈和亲儿子，给我恶心的，这一整天我都没吃下饭去。我找了律师，离婚手续办得很顺利，我换了城市，换了工作，为了迁户口，我用光了所有的积蓄，再加上贷款，买了一套老破小。虽然我身上背负着许多贷款，虽然我妈因为没要到理想中的钱处，把我妈的猪狗不如，但那个时候我拿着我的户口本，真的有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我感觉我好像又重新活了一次，再次见到夏季，也是在那个时候，他直接空降到我们公司，成了策划总监，我顶头上司的上司。听说他大学期间策划的几部微电影，在国际上拿不少大奖，公司对他很是重视，而我依旧是一个风里来雨里去的小编导，我们之间的差距越来越大。我本以为我们不会有交集，直到他把我叫进了他的办公室，他开始在微信上频繁的和我联络，我关于工作的事情，让我有种错觉，好像我们回到了我刚做完手术的那段时间，那种心照不宣的情谊在我们周身流露，但我的清醒大过沉沦，我到底是配不上他。我带文文迁完户口之后，他就在我家住下了。户口本邮回去之后，我和文文删除了有关于他们所有的联系方式，就这样的安生日子过了大概有1年。有一天，文文突然打来电话，说他在学校对吴耀祖给堵了。吴耀祖在电话那头嘟嘟囔囔，话里话外就一个字，钱。我稳住他，你先别急，你可以带文文回家等着，我现在就带钱过去。吴耀祖慢慢咧咧，死丫头，你最好别给老子耍花招。挂到电话后，我花钱雇了几个保镖，他们都是我在拳击馆认识的教练和朋友，带着他们，我安心的坐上了高铁，敲开家门，吴耀祖瞪着眼正准备对我破口大骂，转眼一看，我身后的几个彪形大汉，他舔着嘴唇，又把嘴闭上了。你带那么多人来干什么？他低头压着声音后说话，这不是听说您跟我妈遇到困难了？我心想着不得带几个劳力给你们帮帮忙吗？不要祖冷哼了2声，闪身进了卫生间，屋子里乱糟糟臭烘烘的，衣服鞋子扔得满屋子都是，空着的奶粉罐里装着袜子和用过的口罩，茶几上他们几个尿不湿，上面还有干了的屎渍。我忍住恶心往里走，卧室里皇后躺在床上，正在哄她的2个太子，2个太子似乎知道将来有皇位要争夺，所以从现在就开始打得不亦乐乎。听见我来了，文文也从房间出来了，她十分担忧地看着我，我拍了拍她的手，你放心，姐今天带人来了，我们一起去了皇后寝宫。皇后一见到我就开始掉眼泪，喋喋不休地给我讲述她这1年过得有多么的辛苦难受。她说他们重大赚了钱，投了50万全打了水漂，还倒赔了20万人工费，借的刘大伯的70万，她现在天天催着还。她给我看了手机，我才知道他们不是真的在土里种地，而是云种的，美其名曰在一个网站上投钱，每天动动手指操作就行。他还让我看那个网站的卫星图，跟我说哪里是他们包的地，可惜就是今年大象行情不好，他抹掉眼泪，要是早1年投就好了，
早一年投的话，轻轻松松赚500万，我真无语呀！网络诈骗被洗脑到这种程度，钱都已经打水漂了，还在怪自己运气不好，没早点被骗。青青，听你爸说，你现在手里有100万，那你听错了，我有1000万来着，我在跟你说正经的。他急了，你不管我们，削肉之亲的2个弟弟，总不能不管吧？他们刚出生，妈妈老了，没有奶水，每个月光奶粉就需要几千块，爸妈养你那么大了，花了那么多钱，那么多精力，我们也不容易。我点了点头，是，你们养我是不容易，我8岁才回的家，衣服鞋子从小到大穿的都是亲戚家孩子剩下的，吃的东西也都是妹妹吃剩下吃不了的，你们才给我。你们知道我为什么不喜欢吃鸡蛋，不喜欢喝牛奶吗？因为我知道你们不会给我，与其这样，我不如先欺骗自己，是我自己不喜欢吃，我一点都不稀罕那些东西，日复一日的给自己洗脑，以至于我现在看见这2样东西我就恶心，因为他们会让我想起来我无意间看见的。上学前，你把牛奶和鸡蛋悄悄塞进妹妹的书包里，和她说别让姐姐看见，可我也是你们的孩子啊，我就不配当一个正常的人吗？在你们眼里，我就只是一个可以为你们赚钱的赔钱货。为了钱，你们丧尽天良，逼迫我嫁给了一个母子乱人的巨婴，还想让我嫁给一个比你们年龄还大的秃顶。因为你们，我这一生都是不幸福的，我又凭什么给你们创造幸福的条件？你们做尽了丧良心的事，这一切的一切都是你们的报应，你们后半辈子就好好围着这2个光宗耀祖一样天年吧。说吧，我直接拉着文文走出了家门，他追了出来，站在楼道里冲我们喊得歇斯底里，可是你让我们怎么活呀？他们可是你们的亲生弟弟，你们是有责任供养他们的。我转过身，指着他，以后再敢去学校里堵文文，别怪我把你们送进去蹲局子。他哭嚎，不孝女，我要去告你们，我要去法院起诉你们。我笑着说，欢迎起诉，反正我跟你们家又没有什么关系，毕竟我是个没人要的野种。不知道什么时候，楼道里多了许多脑袋探出来看热闹，有人说这对黑心夫妻终于遭了报应，有人说我心太狠，把父母逼上绝路，都说个话跟我们都没有关系了，不过是个家茶余饭后嚼舌根的闲话罢了。文文考取了我所在城市的研究生，由我做主策的微电影也顺利投入了拍摄，我们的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微电影杀青之后，我请了15天年假，一个人去了大理，我去看了一场星空演唱会，在海边躺了一整晚，自由的风，新鲜的空气都扑面而来。我在想，如果有一天我死了，那我想死在这里，就死在我现在躺的位置。这20几年，我活得十分辛苦，所以等我死了，我一定要死得舒服一些。临行前的最后一天，我又来到了洱海边，不远处灯烛闪动，好像有人打算策划一场什么意思，人越来越多，都想围过去看个热闹。我被众人推搡着误入其中，抬眼看见的却是夏季，他手里捧了一束花，灯光和漫天繁星一起在他身后闪耀，他一步一步向我走近，眼里像是含着星星。于青，生日快乐！那一瞬间，我没忍住落下泪来，说来寒酸，这还是我人生中第一次过生日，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我抹掉眼泪，接过他手里的花，你怎么来了？他笑得有些憨憨的，我看着你生日赶不回去了，所以就来找你了。这一刻说不动心的是假的。热闹看完了，人逐渐散去，我们坐在烛光里吃着蛋糕看海，却都心照不宣。余光里他时不时的转过头看我，犹犹豫豫，欲言又止。他说于青这么多年了，我努力的憋住在眼眶中打转的泪，看向他，我们会一直都是很好很好的朋友。全问完解，